Don't go, don't leave. Look, I'm not gonna get. 每天都逗你开心，永远不离开。分手吧。多久？五年后，如果双方还是单身，就结婚。等不及了。我要结婚了。我的未婚妻周蕊，男方已经违约了，是男方被女方抛弃在先吧。我要走了，回上海。你能明白只要一想起某个人心就会绞着疼的那种感觉吗？他说来就来，说分手就分手。你知道我跟他分手了五年，你知道这五年我怎么过的吗？人们分开总是有他的原因，有些人你应该的。真的不知道为什么会爱上他。